真人秀节目奋力卖鱼，或是发行新专辑，四处签唱打歌。S.H.E 宣布单飞后 ，Selina 一点也不寂寞，反倒忙得很。现在她又有新任务，当起歌唱选秀节目的评审导师。S.H.E 里面的主唱 Selina 就任嘉萱也基本确认来参加我们这个节目。副对岸担任导师，外传每集酬劳达600万台币，一季下来吸金7200万，荷包满满。但同一节目的收视保证，萧敬腾却因为得帮忙学员发片，忍痛退出。不过有网友质疑 ，Selina 是偶像出身，加上录影动辄十几个钟头，身体负荷大，能否胜任导师一职？对此，唱片公司表示 ，Selina 一直有在运动，而且出道14年，功力不在话下，还有王志平当后盾，担任对上音乐总监，没问题啦。记者综合报道。